事吧，先生？你坐好了。不好意思啊，这车实在太颠了。先生，你也坐稳妥了。没事吧？喂，你开慢点。对不起，大少爷。先生难道不知道吗？这样做更稳妥。你没有学过物理吗？你要想更稳妥的话，下车走路岂不是更好？把手放开。哎呀，你看，不是我不松手吧？施主。饭还没有好，我们出去转转吧。好。那白氏是你什么人啊？是我亲娘。你亲娘？那冯太太她是？我还以为杨秀成把我的身世背景都调查得很清楚了，原来你不知道我是冯家收养的孤女啊。我确实不知道，我以为你是冯家亲生的。小的时候，我娘带着我跟弟弟去走亲戚，在半途中遇到了歹徒，我娘遇害了，弟弟也丢了，是冯家救了我，把我养大，视我为基础。在我的心里，冯家夫妇就是我的亲爹娘，大哥就是我的亲大哥。你家里还有没有其他的亲人？你本来姓什么？不记得了，我那个时候才2、3岁，我只记得自己叫珍珍，我娘姓白。刚好冯家夭折的女孩也叫珍珍。冯家居然没有隐瞒你的身世。我被他们救的时候，差不多有3岁了。
隐约能记得一些事情。这么多年以来，我还会经常梦到当年的场景。我娘当初为了让我逃走，替我挡了歹徒的刀，死得很惨。我每年都会来祭拜。那你有找过家里其他的亲人吗？找？怎么找？我们母子不是本地人，又死在了半途中，谁也不认识。我的命已经算好的了，冯家待我如己出，又送我上了大学。但我那个弟弟，当初不过才数月大，到现在都不知道是死是活。看来只能这样了。来吧，没事了。快点。抓紧了。我上大学的时候，读过一本地质学的书，说咱们现在站着的地方，在亿万年前都是一片汪洋大海。也不知道再过上亿万年，这里会不会又变成海了？也许又会变成海吧。世间万物皆有轮回。到时候大水冲过来，什么都没了。到时候如果上海被淹了，我就划着船带着你逃命。不知道你肯不肯跟我走？什么都没有了，我能跟你逃到哪儿去？逃去天涯海角。对了，我应该开着飞机来接你，到时候我们就往有山的高原飞，穿过云层，脚下是汪洋大海，就我们两个人一往无前，飞到世界的尽头。傻瓜，到时候你有你的太太，还有孩子要照顾，我也要照顾我的丈夫，怎么可能坐你的飞机？是啊，快扫兴的。下午2点半的火车票，我先上楼收拾行李了。好，我在这里等你。好的。掌柜的，哎，我向你打听个事。
啊。我听说当年有母子3人在这里遇到了劫案。这白柳镇啊，虽然小，但是一直都很太平。以前啊，连个偷鸡摸狗的人都没有。当年那事，可把全镇的人都给吓坏了。你想，那出事的地方距离镇子不到1里啊。那就没有人见过那些劫匪吗？没有，一个活口都没留。你这脖子上，来这么一下，叫都没法叫啊。那这镇上就没有人见过那母子3人吗？他们应该是从南边来的，往东北去的。你到南桥边的茶水店去问一下，这过路的都喜欢在他们家歇歇脚，喝口茶再走。好。哎呦，哎，谢谢啊！先生，先生，先生，你打听这件事情干什么？你就不想找到你的家人吗？你的亲爹也许在找你呢。找我？20年的时间了，要是想找我，爬也该爬来了。现在还不到2点，镇子也不大，我们去趟南桥也来得及。你怎么对这件事情这么感兴趣啊？你要是喜欢破案的话，为什么不去巡捕房呢？我是想帮你，我并不是想窥探你的隐私。先生，你和真正的家人走散了，也许他们也在找你呢。我的家人就是冯家人，我爹娘对我很好，视我为己出。怎么，现在冯家败落了，我就着急着去找我的亲爹？万一他有钱的话，正好可以去投靠他吗？当然不是，你不是这样的人。我知道你和冯家感情好，就算你不想认亲，难道你不想找到你弟弟吗？难道你不想找到那凶手吗？来都来了，走吧。小时候的事情，你还记得多少？当时太小了，只是有一些很模糊的记忆。只记得当时，我娘带着我和弟弟坐着板车，遇到歹徒的时候，我娘就让我快跑。你看到劫匪了？只是一个黑影罢了。有的时候在梦里，它是一条大黑狗，要扑着过来咬我；有的时候，又是一块大石头从天而降，好像要砸死我。还记得你3岁时候的事情吗？我记得我很小的时候，在花园里玩，被蜜蜂叮了，当时疼得大哭。后来问我奶娘，说是3岁时候的事情。还有一次，那个时候太太刚生了方林和嘉欣，我去给他们摇摇篮，结果晃得太用力，他们大哭，太太冲过来，一把把我推在地上。那个时候，不是3岁就是4岁吧。好吧，这下轮到我替你难过了。我们俩都是没娘的孩子，我那个爹还形同虚设，我们也算是同病相怜吧。谁跟你同病相怜了？我爹娘对我好着呢。是啊，我还挺羡慕你的。来喝茶，谢谢。掌柜的，你接着说。我记得当时他们路过我这里还歇过脚，我怎么会不记得呢？他们娘仨还坐着驴车，打从西南过来的。
恰巧小孩的尿布湿了，还在我的桌子上换了尿布呢。当时旁边还有个小女孩，大约有3、4岁。你看弟弟多乖呀，一点都不哭啊。掌柜的，你还记得什么吗？您刚说的那个小女孩，就是我。哎呦，你竟然还活着呀！真是福大命大呀！您记得我娘是从哪里过来的吗？他们在我这儿坐了一会儿就走了。听你娘的口音，像是郭家镇那边的人。您确定是郭家镇？这郭家镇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您接着说。是不是郭家镇的人啊？我不清楚。像那边有郭家镇、福田乡、万金乡，口音都差不多。你说这事啊，那都是命啊！这话怎么讲？他们娘仨到这里的时候，已经是日头偏西了。我老伴就劝他在客栈歇下，明天再走。可是他说前面有人等着，这不，他就过去了。哎，那天他要是不走，哪会遇到这么惨的一桩事啊？掌柜的，您还记得那个赶车的长什么样吗？是个年轻的汉子，他管那妇人叫嫂子，想必是夫家的小叔子吧。不过什么？不过那汉子是北方口音，个子又高，不是本地人。那人也死了？没有，那现场只有那妇人的尸体。我跟街坊邻居都议论过，你说这事儿怪不怪呀？赶车的那个男人嫌疑最大，就算他不是凶手，应该也知道令堂的身份，找到他，或许就能找到线索。刚才老掌柜提到郭家镇的时候，你似乎很惊讶。也不是惊讶，就是有些意外。我们荣家也是从郭家镇出来的。是吗？嗯。那还真是凑巧。不过老家的人都已经不在了。我爹少年的时候就出来打拼，那个时候老家经历了一场鼠疫，亲戚都死得七七八八了。我爹正是因为在外面才躲过了。如果我娘也是从郭家镇出来的，那说不定我们俩还是亲戚呢。没准你是我表姐呢。时珍，如果你不想查下去，我就此收手；但如果你想找到凶手，找到你的弟弟，我一定会帮你查到底。时珍，利用我吧，我可以办到许多你办不到的事。我知道。我早就知道了。时珍，哥，行李箱给我。好，慢点。怎么样，还顺利吧？挺顺利的。对不起啊，哥临时有事，实在走不开。知道你忙，没关系，你请我吃好吃的就行了。行，想吃什么哥都请你。那就吃望福楼吧。望福楼可以啊，当宵夜吃吧。望福楼有点贵哦。哥哥请妹妹，什么贵？大少爷回来了，
杜小姐来了，正在棋牌室里陪老爷太太们打麻将呢。好。哎呦，敬上。谢谢表姨。哟，胃给你吃了。爹，哎，小尚啊，兰心送过来他父亲从欧洲带回来的2箱好酒。我知道你工作忙啊，再忙也得陪陪未婚妻啊。男人操持事业，忙些是应该的。既然家上回来了，那我就不打了。哎，王姨娘，麻烦您替我接个手。哎，我陪你去吃点宵夜吧。好啊。5万。哟，哎呦，一条龙。下午过来就被他们打牌打到现在。你要是再不回来啊，我这腰都要断了。杨秀成怎么来了？他是跟着你爹来的，跟我可没关系啊。怎么，你这个太子爷已经不能容忍让他出现在你面前了？说到底，还是你们荣家先对不起他的。我对他没什么意见，